什么是物质？物质是由粒子所组成，占有空间及具有质量。基本上，世界上所有的实体都是物质，就连你我本身也都是物质。在自然科学的历史中，许多科学家都在研究物质的确切性质，而最早提出物质是由许多粒子所组合而成的，也就是所谓的物质粒子论的概念，是由古希腊哲学家刘基伯及德摩克利特所提出。往后，随着人类对物质越来越好奇，17世纪开始，科学家们尝试着用科学的方式来探索物质世界。至18世纪，因为对大自然的了解越多，人类便开始试着将物质相关资讯分门别类，希望资讯可以更快被掌握。那物质究竟是什么？后来科学家发现，物质是由粒子所组成，且占有空间及具有质量。而科学家又依照物质的组成分成纯物质与混合物，其中纯物质又分成元素跟化合物。元素就是由单一种类的原子组成的一种分子，不可再分离。例如氢气就是由两个氢原子所组成，氧气就是由两个氧原子组成，臭氧就是由三个氧原子所组成，而氦气就是由一个氦原子所组成。不论是一个原子、两个原子或是三个原子组成，只要是单一个种类构成的物质，就称作元素。所以大家会看到每个元素都是单一种原子所构成。而化合物就是由两个种类以上的原子组成的分子，像是水分子就是由一个氧原子和两个氢原子所组成，氯化氢分子就是由一个氢原子和一个氯原子所组成，而二氧化碳则是由一个碳原子和两个氧原子所组成的。像这样由两种原子以上所组合成的物质，我们就会称它为化合物。化合物跟元素最大的差异是，化合物可透过特殊化学方法分离，像是电解化合物水分子就可以得到属于元素的氢气和氧气。等等，刚刚提到的原子和分子感觉好熟悉，但又有点陌生。这边我们就先来复习一下什么是原子跟分子。原子就是组成物质的基本单位，像是氢原子、氧原子、氯原子、氦原子、碳原子等，这些粒子是组成分子的基本单位。那基本单位又是什么？基本单位就像是一片一片的拼图，如果没有组合起来，就看不出整块拼图的图案。因此要看到一个物质的全貌，一定要看整个分子，而不能只看单一个原子。所以分子就是能够存在自然界中展现性质的物质，就像一块完整的拼图，有着自己的图案。而分子依照组成的个数，又可分为单原子分子、双原子分子和多原子分子。单原子分子例如氦气，由单一个氦原子所组成，可以存在于自然界中，为惰性气体之一。惰性气体在自然界中都是以一个原子的方式存在。而双原子分子则是由两个原子所组成，像氢气是由两个氢原子组成，或氯化氢是由一个氢原子和一个氯原子组成，这样两个原子组成的分子我们就会叫它双原子分子。而多原子分子则是由三个以上的原子所组成，像是水、二氧化碳、臭氧都是属于多原子分子。而每个分子则都像是一个完整的拼图，有自己固定的物理性质和化学性质。所以纯物质不论是元素或是化合物，在一定的条件下都会有固定的熔点和沸点。例如水分子的沸点为摄氏100度 C， 当温度加热到摄氏100度 C 时，水分子就会吸收热能从液态转变成气态。所以纯物质的定义为由单一分子所组成，在一定的条件下有固定的性质。现在就来考考你，请问刚刚所讲到的分子 A 到 F， 哪些是元素，哪些是化合物？接下来我们就来介绍混合物。
混合物是由两种以上的纯物质组成，如盐酸就是由水加上氯化氢两个纯物质依照不同比例所组成的，而每个纯物质都有自己的熔点和沸点，所以混合物含有两个以上的纯物质，当然就不会有固定的熔点和沸点了。而混合物的性质也会随着组成比例的不同而改变，如盐水的含盐量不同时，其密度、熔点及沸点就会不同。另外，混合物又可分成均匀混合物，又称为溶液，和不均匀混合物。顾名思义，均匀混合物就是均匀混合，任一个区块浓度都一样，例如空气、合金、碘酒和食盐水等。这些混合物中的纯物质均匀地散布在容器里。而不均匀混合物就像土壤中不同区块就代表不同颜色类型的土壤混合物，因为没有均匀混合，所以各个区块的浓度、质地皆不同。而台湾名产珍珠奶茶也算是一种不均匀的混合物哦，你看里面一粒粒黑黑的珍珠，是不是很常会沉淀到饮料的底部呢？把我们刚刚学到的重点统整一下，物质可分成纯物质和混合物。纯物质由单一分子组成，有固定的熔点、沸点。纯物质又分为元素和化合物，而混合物则是由两个以上不同种类的分子所组成，又有均匀和非均匀之分。最后想问大家，味噌汤是纯物质还是混合物呢？那是均匀混合物还是不均匀混合物呢？如果想要把味噌汤里的物质分离，大家有没有什么好办法呢？一起动动脑吧。Thank you.